瑞穗乡农会让瑞穗蜜香红茶产业更多元化了。今年首度举办有机蜜香红茶的评鉴比赛，吸引了九家，总共有51个茶样点来参赛。经过了专业评审团分级品评，总共有19个茶样点胜出，其中东升茶行的碾阿端大满贯分别拿下了2金4银还有6铜的殊荣，堪称是最大赢家。同样是分级品评蜜香红茶，不过这一次全都是有机认证，并且药检全数合格通过的有机蜜香红茶。那因为整个瑞穗乡有将近100公顷的这个茶园，那目前申请有机认证通过的哈，已经将近有1/4哈。那为了推广我们这个有机的农业，所以我们今年特地办理的这个第一届的蜜香红茶优良茶比赛，那希望能够鼓励这个所有的茶农去做这个有机的认证。虽然我们现在的这个茶叶栽培是朝无毒有机的方式在这个管理，但是还是有许多的茶农还没有拿到有机的认证，所以我们希望透过这个比赛来提升我们整个瑞穗蜜香红茶的一个这个认证的一个规模。瑞穗乡农会首开先例，开办全国第一届有机蜜香红茶评鉴比赛，吸引9家共51个茶样点参赛，由前任茶叶改良厂厂长陈国任、茶叶改良厂台东分厂股长罗世凯等3人分级专业品评分胜负。有机茶的部分，它的这个生态很好，然后它的那个小绿叶蝉叮咬的部分也非常的充足，所以这一次的比赛的这个成绩是非常好，那几乎呢都有在优良以上。这个红茶要求的非常的严格，所以这三个，一个是田间管理，加上采摘的标准，加上发酵程度，这三个才能达到我们所谓蜜香红茶的基本的标准。好，这是风味吗？还是什么？好，这是我最大的风味，就是有那种我们讲的发酵的果香，还有小绿叶蝉的蜜香。评审团从51个参赛茶中逐一分级品评出了9面铜牌、7面银牌以及3面金牌奖额，而其中东升茶行的碾阿端一人就分别拿下了2金4银3铜的佳绩，堪称第一届有机蜜香红茶的最大赢家。其实有我们蜜香红茶本来就是朝有机在做了，只是说没有像这一次说一定要有认证的他才可以参赛嘛。平常照顾的话，我们也是跟就是用有机的那个有机肥去施，然后再来就是除草的部分，我们还是都是用劈草的方式，当然会更小心的呵护它。虽然今年五合茶区茶园遭受严重旱灾，茶精产量减少，然而茶农精湛的制茶技术仍能在第一届有机蜜香红茶比赛中交出漂亮成绩单，不仅上级长官总干事黄胜煌更是高度肯定，明年也将持续推广办理，打造一个天然健康风味绝佳的蜜香红茶品市场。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